南少林百足之虫，死而不僵，能否将其斩草除根，要看是否抢到了袈裟衣钵。刘爷尽管放心，在我的策动下，青帮已倾巢而出。这些年来，南少林除了一个智善，寺内再没有什么人物。这帮和尚连自己的命都保不住，凭什么保得住袈裟衣钵呀？木棉袈裟，紫金僧钵，自达摩祖师东渡以来，为我南少林法统传承，十年一静，诵经百遍，不能中断。禀帮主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从这里瞄向南少林毫无阻挡，都在大炮射程之内。柳爷放心，朝中有人好办事儿，寺中有人同样方便。你啊！今天是十年一次的敬衣大礼，那套袈裟衣钵一定拿了出来。我们还等什么？开炮！也不留，上！保护少林！哈！善一死，南少林果然没有高手了。慧人，你的徒子徒孙都死得七七八八，你像缩头乌龟一样躲在这里干什么？如果你不想死，就把你的袈裟衣钵交给我。既然你想要袈裟衣钵，那就自己来拿吧。你干什么？老朽无能，交出你这种丧心病狂的孽畜，令南少林惨遭灭门。今天我就算死在这里，也要带着袈裟衣钵，同赴西方，
去向达摩祖师请罪。你要到西方自己去，不要把我的荣华富贵也带去。孽徒，到现在还不知悔改。慧远老鬼，若不是为了这套袈裟衣钵，我早就用红衣大炮把你轰死，以报当日回眼之仇。老衲当日实在不应心软，只废你一目，应该早日送你到西方极乐。哼，我现在有权有势，灭了南少林之后还有数不尽的荣华富贵，早就享尽极乐，谁稀罕你的西方极乐？那我今日就送你到无间地狱去。孽畜，你这是什么拳法？想知道吗？便到西天去问你的好徒弟智善吧。这拳是由他一手创出来的，可惜他死得早，否则我会让他见识到我是如何将这套武功使得出神入化。今日就让我送你去西天见你的好徒弟智善吧。去找你，无耻混蛋！我今日便要拿回你偷走我智善师兄的东西！卑鄙之徒，成人之位。大师，你是？峨眉妙音怪七姓师太座下青梅誓言，大师不必担心，我来保护你。
多谢武梅道长救了老衲。你不用谢我，你是南少林第一神僧。我只是不知好歹的后辈。刚才击退智鱼的那套拳法，是你徒弟智善所创。如果当时他没有创出这套拳法，今日我也帮不到你。哦，你用的。 这是智善所创的拳法，他没有告诉你吗？智善一年前回到南少林后，便重病不起。唉，他从来都没有提过他所创的拳法。他一病不起。 世锦，看来那个智善没来找你，不是因为负情，而是另有原因。武梅道长，你怎么会跟那个叛徒所用的武功一模一样呢？他只不过是暗中学了皮毛，我手上的才是智善师兄的真传。你这套拳法好厉害，既然说是智善所创，那这套拳法叫什么名字？ 当日至善师兄开创这套拳法的时候，尚未为他取名，既然他是在这永春堂内悟出这套拳法，现在人去泉流。 就命他永春吧。哎，师姐，那这套拳法就叫做永春拳喽。对，永春拳。好，起得好，永春拳，永世长春，生机不绝。果然是天意有所安排，大师。 是不是老天早有安排？我不知道，但是我敢肯定，朝廷早有安排。朝廷一直是南少林为眼中钉，早就千方百计想对付你们。我们师父得知朝廷不但指使青帮来偷袭南少林，而且还借出了一批红衣大炮，所以才派我跟师姐来通风报信。唉，可惜还是来晚了一步。现在青帮虽然走了。 但是一定会轮到清兵上山围剿，大师，你们是守不住的，还是快些逃命吧。南少林数百年基业，怎能毁于老衲手中？老衲誓与南少林共存亡。
这是我南少林传法衣钵的收藏之地。这是当年祖师留下的紫金钵和木棉袈裟，只要有袈裟衣钵在，南少林便可以传承下去。刚才烧掉的都是假的，目的是想瞒过青帮与朝廷。吴梅道长，南少林已经危在旦夕，未免佛法失传，老衲恳请施主将代为转交给一个人。有南少林的人逃出去吗？回军师，一个也没有。那就最好，差点被那帮秃驴瞒天过海。所有人都听好了，一个秃驴也不许放。只要袈裟衣钵还在山上，就算是掘地三尺，你们也要给我挖出来。至于，这是你将功赎罪最好的机会，否则你这个帮主休想再当下去。主持，不好了，青帮的爪牙又杀上来了，这次还有六王爷。既然来了，我们就豁出去了。只有站得越久，我们南少林便会流传得越远。阿弥陀佛。师姐，师姐，没想到南少林有这样一条密道，那些和尚为什么不从这儿逃跑啊？我明白了，他们在里面坚持时间越久，我们就可以走得更远。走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口不对心，这表面上对南少林漠不关心，实际上一有起事来比谁都尽心尽力，连护送袈裟衣钵这件事情你都担当下来。你这是不是就是师父说的你的性格外冷内热，深入空门，心在世啊？南少林说到底是善哥的师门，我知道善哥心中最爱便是他的师门。我不想南少林从此灰飞烟灭，令他在天之灵不得安息。又是你这善哥。哎，师姐，我一直都想问你，但是怕你生气。问什么？问你，你那口口声声的至善师兄，他到底是什么人呀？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哎，他为什么能创出那么厉害的功夫啊？那套拳是他为我而创的。
幸好师兄。多谢师兄，幸亏有你，最后一桶水到了便前功尽弃。你心急气躁才会马步虚浮，你为何不能集中精神弃尘腰马，顺便锻炼腿上功夫？难道这981桶水还未能让你的心静下来吗？要知道师兄，我没你那么高的修为，我只想担完这981桶水后回去好好休息。山门已经关了，要不然我们还是明天再来吧。来者何人？我要见慧人大师。四门一关，施主还是明天再来吧。我现在就要见慧人大师。本寺规定关门之后不接外客，施主请回吧。我现在就要见慧人大师，一刻也不能拖延，让开！你硬要闯山，分明是你居心不良。南少林不是你说上就上的。这不是刚才骑马的两位女施主吗？她们真的是来闯山门的。你认识他？小姐，别管我。小姐，今天我武红梅不见到慧忍大师，绝不离开。小姐，红梅，你以为到了南少林便找到靠山了吗？还不是一样被拒之门外。南少林的和尚们都听着，我们乃青帮司徒正帮主座下青龙白虎两位堂主，协助朝廷捉拿要犯。你们阻截有功，本堂主会如实禀报。红梅，你就乖乖的跟我们回去吧。大不了一死。好狠的丫头，过来，休想逃出去。南少林寺前不容恃强凌弱。南少林寺的和尚竟敢阻挠青帮办事，如果他是罪犯，应该由官府来要人。你们两个大男人抓两个小姑娘，居心何在？你们南少林竟然敢出面做嫁娘，咱们走着瞧。走。师兄，
桶都空了，怎么办啊？小姐，少侠，小姐，小姐，你醒了。我们怎么会在这里？是一个年轻的僧人把我们安顿在这里的，不过我觉得他好像跟您认识。是阿善哥哥。阿善哥哥，我刚才以为自己还在做梦。就是那个从小跟您指腹为婚的阿善，他现在人在哪儿？跳了一整天，九九八十一桶水，我们就欠这一桶水。哎，根据寺规，受罚者必须挑足九九八十一桶水。既然今日未能完成，那就明日再从头开始吧。师兄，你说的挺轻松，你武功高，当然轻而易举。哎，对了，师兄，不如我们就当完成了。住持最相信你的话，你说的话他一定不会怀疑。不行，你拉我到大殿上偷看上香的女施主才会被罚。我们本来是要杖刑的，现在只罚挑水就已经轻了很多。怎么，难道你还不肯诚心悔过？我知道拉你一起去是我不对，我有向住持替你求情，是你自己甘愿一起受罚的。无论是什么原因，我跟你一起去就是罪过，应该受罚。反正明天我依然会从头开始，你去不去随你便。哎，师兄，今天来寺的那个女施主到底是什么人啊？不但被青帮追杀，而且住持还肯破格收容她，师兄跟她好像很熟似的。我们自小便相识，想不到他今日竟然会逃命到南少林，不知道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善哥，善哥，梅儿，梅儿，你没事就好。山哥，见到你就好了。这些年我一直都特别挂念你。梅儿，我如今已经入了空门，现在法号至善。我知道，不过我也知道你是迫不得已才来南少林当和尚的。我的事就别说了。对了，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青帮的人为什么要追杀你？山哥，我们武家被朝廷抄了，父亲被押入大牢。禀告帮主，青龙白虎求见，说若此女子是犯人，便叫官府前去南少林要人。
求师父替红梅施主想想办法。这是朝廷之内的党争余患，我们是佛门宗主，如何可以牵涉其中？师父，五施主千里迢迢地赶来，我们又怎能袖手旁观？而且他又被青帮的人追杀，情况极其危险，所以我才留他在南少林。在佛陀的庇佑下，青帮也不敢乱来的。师父，但是他的父亲智山，当年你父亲因著书论道而得罪朝廷，小小年纪便把你托孤于吴以堂，可惜这位吴老施主一心热忱功名，怕你会影响他的前途，连指腹婚约也不顾，便送你到南少林。师父，这是多年前的事了。智善虽然家门惨变，却换来四大借口，能住南少林其实也是一种福气。智善，你能够看得透，证明你悟性极高。同一道理，凡事有果必有因，我佛虽然慈悲，却不能断人因果，冥冥之中自有定数。师父，师父，慧忍大师，我父亲与你相识一场，从小在我面前赞扬你不仅是南少林主持，还是当世第一神僧，所以我才千里迢迢地来向你求救。我父亲视你为知己，没想到你见死不救，置身事外。阿弥陀佛，佛门中人实在无法管世间事。你分明是害怕朝廷对南少林不利，所以不肯去救我父亲。什么慈悲为怀，普度众生，都只是挂在口边的谎话。梅儿，你不能这样跟住持说话。山客，我知道我父亲当年背弃婚约把你送到南少林是他的不对，可是他背弃了我却没有，只不过那个时候我们太小没有办法。这些年来我朝朝夕夕盼望大家可以尽快长大成人，你可以下山来找我。现在父亲被囚禁在监牢里面，龙普尔那奸臣时刻想暗中害死他，我求你跟我一起下山去救他，到时他不会再阻碍我们，你也不用在南少林当和尚了。梅儿，你想错了，其实我很喜欢待在南少林。山客，你这是什么话？难道这么多年都是我一厢情愿吗？好了，梅儿，你还是早早休息吧，我们会再想办法的。还有什么办法？南少林不帮我，你也不帮我，父亲是我的，只有我自己去救。师父，我们该如何是好？这位施主性情刚烈倔强，他与你缘分极深，能否化解这段因果，也正是对你的考验。阿弥陀佛。师兄，师兄，饭菜都准备好了。那你替我送过去吧。你不找武师主谈谈吗？我暂时不想打扰他，让他冷静一下再说吧。哦，快把饭菜送过去吧。好。
梅儿，这份名册上都是效忠八爷的官员名单，你要保存着，只要他们一日未找到名册，爹一日可以保存残命。小姐，可以吃饭了。你为什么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？没什么，只是……只是什么？只是没想到小霞原来这么漂亮。你可是个出家人，竟然敢说这种话。我自小被父母扔到南少林寺，我可没想过要做和尚啊。智善大师，小姐最近食欲不好，不想吃饭。梅儿，我还是你的梅儿吗？梅儿，梅儿，你现在身体虚弱，如果不吃东西，是很难恢复的。人情冷暖，世态炎凉。我红梅今天算是领教过了，大事你不帮我，小事何须你关心？我记得小时候初到你家时，就像你现在一样不肯吃饭，当时每顿饭你都会来陪我吃，一口一口地劝我吃，你说有什么事都要吃饱肚子才有力气解决，所以每当我不开心的时候都会想起你的关怀。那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那么关心你？是因为你是我指腹为婚的未来的丈夫，是我一生的依靠，所以我比任何人都关心你，比任何人都疼惜你。即使你来了南少林寺当和尚都没有变过，可是你昨晚说你喜欢南少林，喜欢当和尚。关于我父亲的事，跟你师父一样，袖手旁观。连你都这样，我还能怎么办？你还关心我吃饭干什么？梅儿，其实师父也有他的原因，而我说到底只是个无亲无故的孤儿，除了南少林，我还能去哪里？难道你就从来没有想过回来找我吗？我，师兄，师兄，师兄，不好了！怎么回事？青帮的人马前来要人。什么？
是青帮的人。青帮，果然气势逼人啊。慧忍大师，佛门中人本该不问世事才对，你南少林的弟子好好的在寺内烧香拜佛便是，何必插手这朝廷和江湖中的事？司徒帮主所找的那位施主有病在身，不宜打扰，还是请各位先行回去，待那位施主病好下山，老衲会及时同传。梅儿，你不要担心，住持绝不会交出你的。既然你们南少林摆明了要妨碍我司徒正的事儿，那也别怪我不给面子。如果你不交人，那我们就搜山。阿弥陀佛。都说南少林是武林的泰山北斗，而我青帮也是人才济济，不如这样，我派我的四大堂主和你们切磋一下，如果你们输了，那就交人，如何？慧仁大师，不要以为我们帮主怕了你，帮主只是宅心仁厚，不免为一场无谓的血战才这样提议，如果你不肯，我们帮主也不会罢休的。堂主的鹰爪克制虎拳，青龙堂主的碎骨斩可以破暴行拳，至于铁线拳，白虎堂主就可以用棉里钉破它。朱雀堂主，你的阴风腿正好对付龙行拳。你们每个人只能学一套武功吗？明知对方的武功克制着自己，怎么不转用另一套呢？你说的挺容易，南少林功夫虽多，但是要练好任何一套也要专精多年的，你说想变就变吗？那不叫专精，那叫迂腐。迂腐？当然迂腐。谁规定练刀的人不可以练枪？人有两只手，为什么不能刀枪一起用？派人出来吧。至善，你们四个一起来吧，给我听着，好好收拾这个臭和尚。咬人！小姐，智善大师的功夫真的好厉害，有他帮忙，老爷一定会得救的。司徒帮主，你突然出手是赐教还是偷袭？如果是赐教，应该堂堂正正的出来打个招呼，如果是偷袭，老衲及南少林上下都容不得。
冲动，今日形势不利于我帮，还是先忍一忍。微然，这次就算我们打个平手，南少林果然是藏龙卧虎。我司徒正算是领教过，我青帮这次虽然未能上山，但这件事情不会就此作罢。山高水远，后会有期。撤。纸扇，来人！纸扇，纸扇，没事吧？想不到司徒正的内力好深厚，实力不能小觑。下次遇到他，绝对不能掉以轻心。弟子知道。纸扇，今天一战，你怎么会想到将虎形拳和鹤形拳混为一体的呢？是武梅施主提醒了我。他说：“谁规定练刀的人不可以练枪？人有两只手，为什么不能刀枪一起用？”弟子听到后，突然如雷贯耳，心中便有了另一种想法。原来这套拳是由此因缘而生，善哉善哉。纸扇，现在淤血已经被逼出来了，你稍作休息再吃药，应该不会有什么。你已然成了阶下囚，何必再嘴硬呢？干脆乖乖的认罪。我还可以念在我们同朝为官的份上，让你好好的上京受审。说不定你还有平反的机会。哼，卑鄙小人，你有本事便将我弄死，到那时候我女儿便将你游说我谋篡皇上，还有你同谋的名单拿出来，到时候皇上看了以后，相信你会比我死得更惨。可恶！带走。是。看来我真是看错了人。你以为天下敌帮有什么本领，连去寺庙要个人也要不到？大人息怒，南少林寺人多势众，地方又大，帮主是怕对方趁乱带信逃掉，将来可能对大人更不利，所以只是刻意将对方困在南少林寺内。那你打算将那女孩困到什么时候？朝廷已经命我一个月之内将吴一堂押解上京受审，若在一个月之内我拿不到那份密函，便起尸难安。记住了，我若有什么差池，那你们这帮草莽之夫也永无翻身之日。善哥，你的武功这么高，青帮帮主都抵不过你，你索性传给我，只要我有你这样的功夫，即使一个人去救父亲也可以。小姐好厉害，向左。
这里就是南少林的练功房啊。我早就想领教一下了。梅儿，这是沙包阵，每个沙包都有百斤重，一经摆动便难以停下来，等于走进一群高手的围攻当中，想要撑住必须要靠自己，越难越好。我就是要考验一下自己的能耐。梅儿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我也是认真的，我现在知道自己的能耐，总比去救父亲的时候才知道好。至于来吧。好，虎梅施主，你可要小心啊。没人小心。别管我，我支撑得住。没人。你们实在是太胡闹了。小姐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我好多了，我只是一时不小心。山哥，我休息一会儿便成。梅儿，我看不能再练下去了。南少林拳法是硬桥硬马的刚阳武功，根本不适合你练，你越练就会伤得越重。那还有什么方法可以救我父亲？虎梅姐，你就不要再为难师兄了。南少林上次为了你跟青帮结下了梁子，又破格收容，已经是仁至义尽，难道你想整个南少林和尚都跟你下山去跟官府拼命吗？山哥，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南少林不帮我，你到底管不管我？你跪了一晚还没想通吗？师父，我是否应该下山去帮武施主呢？去帮他什么？你是想去把他父亲救出来？是，但是我又怕连累了南少林。我们南少林虽然是创建已久，满是佛殿僧房，到处佛像佛画，但实际也不过是一堆尘埃瓦砾所聚成的地方，有什么叫连累？你问问脚下的石砖，可有埋怨你跪在这里连累了他？师父，你一定会想，既然老衲不怕南少林被连累，怎么总不肯答应你去救那吴老施主？是，每个人做什么因，自然要受什么果。当年我曾劝过吴老施主跳离官场，归隐田园，可惜他热忱名利，明知党争如火，还是以身玩火。今日我们即使将吴老施主救出来，他若仍然不能觉悟，因果始终没有改变。智山，我们要救人，但更需要渡人。师父，我们要渡谁？当然是武红梅施主了。师父，武施主生性刚烈倔强，我该如何度化他呢？他已经认定劫狱是唯一解决之路，难道我应该让他去送死吗？善哉，善哉。
永春堂内众多佛像多日未有清扫，你一边做事一边想吧。是，师父。观音也有降妖魔，怎么从未见他高举过双拳呢？你们快跟我来。去哪里？来呀。这什么拳法？我也不知道。师兄为了创出这套适合你练的武功，从昨晚到现在一直没有停过。志云，过来攻我。啊，好。继续攻我。师兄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善哥，我要拜你为师。好，我教你。南少林武功是佛门武功，最初就是为了让僧人强身健体，保护寺院，所以都属于刚阳刚劲的套路。你身体柔弱，并不适合学习。我将所有南少林武功套路搁在一边，终于在千手观音菩萨座前悟到另一套武功。这套武功最重要的就是自己要站得稳，所以你必须要将脚下的马步死死地牵着。梅儿，你现在用治愈的方法防守，让治愈去攻你。这是我称之它为二术前仰马。其次便是发劲的方法，我发现臂弯之间本身就可以发力，劲发越短力量越大。这种短劲虽然难练，但是却可以弥补你的不足。这种劲如果可以练到在一寸之间爆发，威力不可想象。师兄，你用得着这样狠吗？如果不尽全力，怎么会知道他的功夫成不成？遇到敌人，是否能应付呢？
山哥，你教我这一路掌法，一味带着对方打圈，到底有什么用啊？这叫吃手，是我悟出寻桥和镖手后，再从观音菩萨的千手中转变出来的。世人相争，只因为一时冲动。拳脚一出，便是你死我活。为什么不能平心静气地想一想？我的这套拳法，就是想给大家一次冷静的机会。生死相搏，何须冷静？况且你想冷静，对方也未必想。我之所以叫他吃手，就是因为当你把他练到纯熟的时候，便可以将对方的手紧紧地吃住，任由对方怎样都难以发力。山哥，你真的想这样吃着我不放？练功的时候不许分心。如果你肯帮我做些事情，这些银两和那个女的都是你的。防住对手的话，应该这样，这样才能发挥拳的威力。嗯。哦。我不是故意偷窥你的，救命啊！寸劲确实很难练，但是佳恩，放开我！小夏，你听我说，你别叫，别叫了！不要叫啊！禀告住持，全寺找不到智鱼。智鱼不见了。大师，莫非是他杀死了小霞，偷走了我的秘痕？这件事现在还不能妄下定论，必须要找到他问个清楚。小霞无端惨死，我的秘痕又不见了，你们南少林一定要负责任。施主你放心，老衲一定会替你查个水落石出。我不能再等了，没有了这封保密的护身符，我父亲随时都会遭人毒手。我现在就去监牢救我父亲，求大师助我一臂之力。你想让南少林怎样？让我们替你去劫狱，这怎么成？有什么不成？你们南少林寺害死了小霞，
现在还想害死我爹吗？慧仁大师，你说一句吧。好，你们不肯帮我，我自己去。梅儿，别拦着我。南少林一直是朝廷的心腹大患，早晚会将之铲除。这条狗还是留在身边吧，或许将来有用。既然密函的事已经解决，明日我便可以安心押吴以堂上京。大人，既然密函已毁，何不在狱中就把它给解决了呢？既然本官已无后顾之忧，又何必在自己的地盘惹人诟病呢？况且在上京的路上，我想他什么时候归西，他就得什么时候归西。大人真是英明神武啊。哎，你怎么还跪着呀？起来吧。是大人。不错，果然是条好狗。小姐，狱中情况如何？狱中打听到消息，龙婆明天被咱老爷押送进京。那我们就在路上设计埋伏。就咱们几个人会不会太危险啊？再危险也要去，马上行动。好，快走。有埋伏，有埋伏，大家注意。保护大人，保护大人，保护大人。爹，快走。好，站住。好，父亲快走。走不走。竟然是你。阿弥陀佛，你们南少林胆子可真够大的，居然敢插手官府的事情。也好，那日我就想领教领教你的功夫。施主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我司徒正就喜欢赶狗入穷巷，这样才够刺激。哼，山哥，哼，哼。
帮主！帮主！你没事吧，帮主？帮主！帮主！你当帮主也当得够日子了，帮主！是你这个和尚杀了我们帮主，兄弟们，是他杀了帮主，替帮主报仇。我啊！替帮主报仇！山哥。你这个孽畜，想不到你竟然如此丧尽天良，立刻束手就擒，跟我回南少林。为什么一定要回南少林？我练成这身武功，如果不去享受一下人间的荣华富贵，练来干什么？我宁愿战死在这里，也绝不跟你回那鬼地方。说得好，诗雨，只要你杀了这个秃驴，我助你坐上帮主之位。阿弥陀佛，还不动手？阿弥陀佛！废物！大军已到，我看你们一个个都休想走！我正等着他们来。魏唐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龙徒儿，你以为毁了密函就没有你造反的证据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我早就上书皇上，连同真的密函，我给我女儿的只是一封假密函，目的是引蛇出洞。现在我要告诉你，你我相争多年，最后赢的还是我。魏唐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你想怎样？你暗中勾结八爷谋反，密函之内证据确凿，我要你满门不得好死，九族不得超生。六爷，从来世界棋局只剩一子。六爷，六爷，六爷。
智善。天气阴晴不定，风云变幻莫测，此处乃马帮经常出入的地方，大家务必小心。是。我们已经等了半个月，他们到底什么时候回来啊？住持要我们先来这里，目的便是要在最后关头接应袈裟衣钵，召集天下南少林弟子重建南少林，所以无论我们再等多久，也都要等到袈裟衣钵送过来。但到底谁会把袈裟衣钵送过来？住持自有安排，我们只管等着就好了。你们几个到那边。这是马帮的地方，连个招呼都不打一声。我来拖住他们，你赶快带着袈裟衣钵跟南少林的人会合。别胡说，我不会丢下你不管的。袈裟衣钵在你智善师兄的心里比他的命还重要，你不是要亲手交给他的吗？别想了，师姐，快走！我是要交给他，但不一定要亲手。你快走，师姐，走。马帮的兄弟，这次我们不是押镖，只是护送孤寡回乡，车上也没什么值钱的东西。人有人买，货有货卖，一律照杀。不知死活的婆娘。老郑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小姑娘不错呀，留下吧。带小姐快走。动手。
看你是找死！呀！师兄，你没事吧？施主不必太过伤心，其实自从当日与青帮帮主司徒正一战，智善师兄就受了重伤，而且伤及脏腑，达摩堂的堂主想尽办法也无法医治，师兄知道自己命不久矣，所以不再想让任何人伤心。虽然如此，也不需要假传死讯暗中来了这里吧？那是因为朝廷一直敌视南少林，加上当时为了救五施主的父亲一再得罪朝廷，住持方丈忧虑南少林终归难免一劫，所以暗中令我们来到这里与灵法寺联络，万一南少林出事，袈裟衣钵难渡，便在灵法寺再续南少林法脉。智善师兄觉得自己要为此事负责，坚持过来，未免被人发现，索性假传死讯，没想到南少林真的遭逢不幸，智善师兄还是难逃此劫。既然智善师父已不在人世，那慧忍大师所交托的袈裟衣钵就交于你们保管吧。阿弥陀佛，今日将达摩祖师的袈裟衣钵交回你手，希望今日以后你们可以把南少林再次发扬光大，我欠南少林的就算还清了，南少林欠我的也一笔勾销，今后大家再无关系。师姐，师姐，我们要去哪儿？我要沿江南下。沿江南下做什么？我要找善哥。找智善师父？我不相信他真的死了。师姐，我们都亲眼看见他从山崖上掉下去了。即使他真的死了，我也要找到他的尸首才甘心。你别胡思乱想了，我们回峨眉吧。我不回去，找不到善哥，我是不会回去的。师姐，谁？啊？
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大师，请收我为徒。想不到前两天还是狂风暴雨，今天却是和风日丽，天气真是变幻莫测呀。我本来以为自己中风必死，怎料到梁医师你能够及时赶到，救了我一命。今日我能够在这里饮酒听曲，全凭你妙手回春。我来敬你一杯。周翁，您大病初愈，不能好饮，只能小酌。等会儿就能听到苏三娘唱曲了，多喝几杯又能如何？哎，这苏三娘到底是什么人？听你们一直在吹捧。苏三娘是横江水道第一官人，若不是因为周翁够面子，我们也请不到红船上岸，踏台板。为了答谢梁大夫，花再多钱也值。哪里？二弟，能不能切快一点啊？已经很快了。我说你就不用再超度了，那头猪死了多年，已经成了腊肉，早就往生了。听说前两天下大雨死了很多人，我这不尽点心意吗？哎呀，快给我拿过葱来。哦，好。丙叔，哎，当家的要盆水，快给我盛过来。哎，好，我马上去烧。手做什么呀？我，你调戏我？我没有啊，我以为是大葱啊。大葱，大葱有我这样嫩滑的吗？ 我不管，你碰过我，就要娶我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调戏你。小红姑娘，我说你就少戏弄他一会儿吧，他这双眼睛啊，什么都看不清楚。你要是嫁了他，他都分不清楚是你还是他。哼，你才是猪头呢。丙叔，你赶紧烧水去，我一块儿过来拿。好。是哪条道上的大爷？有什么事啊？我们是马帮的，叫苏三娘出来。这位大爷，我是这里的领班，你找我们当家的干什么？我们马帮主今日有贵客到，
特来叫你苏三娘前去唱曲助兴。苏三娘呢？叫她出来吧。这位爷，我们红船有红船的规矩，抱歉，我们当家的是不会去的。不去？我把你们的船给点了，看你们去不去。谁敢来我苏三娘的红船捣乱？你就是苏三娘？原来长得这么好看，怪不得我们帮主要来找你。跟我们走吧。慢着，光天化日之下竟敢强抢民女，你们眼中还有王法吗？王法？你去跟阎王爷说吧。叫马大头有本事便自己来啊！滚！苏三娘，你给我等着，走。走吧。不行了。二弟，爹，你们要小心点啊，可能会有麻烦。又出事了？哎呀，你管得了吗？小心看着船边。哎呀，你的眼睛啊，由你来看我还真有点不放心呢。放心吧，炳叔，我会使劲看清楚的。注意点啊。嗯。当家，当家的，这个人受了很重的内伤，居然还活着，真是奇迹。当家的，有可能是前几天大雨从上游冲下来的。现在这位兄弟呼吸通畅了，休息一会儿就没事了。想不到你还是个大夫啊。苏当家的见笑了，虽然我替这位兄弟逼出了淤血，但是他受了很重的内伤，等他醒来后叫他来找我再来看一看比较好。好的，我会叫他去找你的。啊，天色也不早了，梁大夫请便吧。那么苏当家你呢？江湖人江湖聚，有缘一定会相见的。当家的，我看这位梁大夫好像对你有意思啊。逢场作戏，镜花水月，曲终人散，有多少人会记得戏中人。当家的，可能会有麻烦。
南少林弟子。可恶，这个苏三娘越来越不把我们马帮放在眼里了。原本以为可以目睹远近闻名苏三娘的风采，没想到却是白等了一场。白老弟放心，你再多等一会儿，我现在就叫齐人马去将苏三娘的臭婆娘连人带船全都抢回来。不必了，我们此次前来就是为了青帮和马帮合作之事，至于其他的事情就不必在意了。白老弟放心，从今日开始，青帮与马帮就是自家兄弟，有什么事一句话便成。好，告辞。请。慢走。快告诉我，那臭婆娘还说什么了？那臭婆娘还说，有本事便让马大头他自己来。你说什么？他让我自己去见他？难道那臭婆娘想见我了？是不是啊？是不是？那臭婆娘肯定是想见我了，她肯定是想见我了。来，快把手。眼里还有我这个帮主吗？追捕五梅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是我让他们不用告诉你的。白子通，你不要以为帮我坐上了帮主之位便可以目中无人。没有我，你们谁能打得过五梅的永春拳？永春拳算得了什么？不过是一双手两个拳头，只有你们这种武夫才会如此重视。真正想要一统江湖，靠的可不是拳头，是手段。我老实告诉你吧，非但追捕五梅的事情我没有说，就连智善未死我也没有告诉你。智善还没有死？久违了，智宇师兄。拜见千总大人。指定亦是我多年安插在南少林的耳目。南少林这帮反贼是百足之虫，死而不僵。如今山头虽然被灭，但弟子遍布天下，难以根除。有了袈裟衣钵，他们就能在灵法寺重续传承。到时候天下南少林的弟子便会召集在一起，本官就可以把这些余孽连根拔起。你真以为你是什么帮主吗？充其量不过是我手下的一条狗。听着，只要你助我完成大事，我保证让你安安稳稳地继续当你的帮主，否则那个司徒老鬼就是你的下场。师姐，你没必要再这么执着下去，继续找下去不一定会是好结果。我是不会放弃的。这丫头，
师姐，你看这小丫头多有诚心拜你为师，这么多天苦苦地跟着咱们，哎呀，真是一片担心啊。哦对了，你猜她叫什么名？严永春，跟你那永春拳叫一个名儿啊，你说这是不是缘分呢？严永春，可不是啊，这是不是就是老天爷安排的呀？不要再说什么上天安排，如果真的有安排，为什么安排我和山哥从小定亲却不能结为夫妻？我本来以为他死了，伤心欲绝，没想到他还在人世。当我满心欢喜翻山越岭来找到他，没想到只见到他最后一面。你说这算什么安排？师姐，我不会收徒弟的，更何况是他。如果当时善哥不是为了救他，就不会石沉江底。师姐，这个不能混为一谈吧？那干脆就不要谈了。志清，大哥，你醒了？我没事，那就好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哦，这是在当家苏三娘的红船，我们把你从水里面救出来的。我怎么会掉到水里？你连自己掉到水里面都不记得了，你不会是连自己是谁都忘了吧？我是。难道你真的忘了自己是谁啊？我是谁？志清师傅，没有用了，我被制定暗中下了毒，五脏六腑都已经烂了。志清师傅，你不要灰心，喝了药就会好的，来，喝了吧。五梅师太，五梅师太，贫僧大限难逃了，制定他骗走袈裟衣钵，就是想在灵法寺重建南少林之时，将本寺弟子都引去，一举歼灭。我虽然诈死逃了出来，可是我已经没有能力去揭发他了。师太求你了，我求你救救南少林的弟子吧。志清师傅，志清师傅，
兄弟，你的脉象已经平和了很多，好好静养就是了。哦，还记得你这个烙印是怎么来的吗？当家的，依我来看，这位兄弟还有淤血流于头颅之内，所以他暂时并不记得自己到底是谁。朝廷已经把南少林弟子定为叛党，青帮现在也四处巴结各地帮会，就是为了协助朝廷捉拿南少林弟子。哎呀，咱们红船四海为家，收留他实在是太危险了。黄婆，我爹当初创立红船，就是为了收留被人逼害、无家可归的人。你也应该记得你当初是为什么上的红船吧？既然他现在还没有恢复记忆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南少林弟子。如果就这样把他赶出去，未免也太残忍了吧？那个人，先让他留在红船上帮忙吧，等迟一些再决定他的去留。好的，当家的，我这就安排。大哥，你整天没吃东西了，身体好不了的，吃点东西吧。你不喜欢吃肉吗？这个不喜欢。才说你来自南少林，果然是佛家弟子，即便失忆了还这么守清规，一点荤都不沾。其实我真的什么都记不起来了。记不起来没关系，只要你来到我们红船，就是我们的缘分，说不定前世咱们是兄弟呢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记不起来。每个人总要有个名字的，连佛祖都有名字，你怎么能没有名字呢？不然人家怎么叫你啊？既然你是从水里捞出来的，就叫你水生吧，先这么叫着，等你想起来了再改回来。我是谁？水生哥，你也不用想太多，正所谓越执着越难破，好像六祖说过，应无所住而生。而生应无所住，而生其心。对，就是叫人不要太执着，能够不执着一切，才能生出真心的清净心。二弟兄弟，啊，你对佛经认识不少。我从小就喜欢佛经里的故事，只是我从小眼睛不好，看什么都模糊，只能听别人说，即便拿了经书，都只是装装样子。其实我一个字都不认识。不过你不必介意啊，佛法重于自心所得，所以不受文字束缚。要知道六祖也是个不识字的和尚。哎，水生哥，你失忆了怎么能记住六祖不识字呢？这个你会不会是只忘记了一部分的事，另外一部分还记得？如果你能想起另外一部分事，说不定可以找到你的身份呢。你的父母是谁啊？父母不记得。难道你跟我一样是孤儿吗？你最好的朋友呢？朋友？那你有妻子吗？水生哥，不要勉强。才叔说你来自南少林，你总该会点武功吧？
水生哥。水生？哦，为了方便大家叫他，暂时叫他水生。水生哥，你刚才的武功简直出神入化，虽然我看不清楚，但是也能感觉到劲风扑面。二弟不好了。说事就说事，拉手拉脚干嘛？哎呀，我怕你不知道是我嘛。什么事儿啊？外面来了马帮的人。麻烦终于找上门来了。二弟，你们留在船上，我给当家的助阵。水生哥，咱们也去看看吧。哎呀，二弟，你既不会武功，眼睛又不好，有什么好看的吗？你还是留在船上吧。这次不同了，咱们有水生哥吗？太不给咱马帮面子了，一定要好好教训教训他。马大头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这句话我问你才对呀，三娘，是你叫我来的。我叫你来？是你对我说，有本事叫马大头自己来。胡说。三娘，你也说了，我人也来了，你现在应该好好招待我才对呀。马大头，你当武红船是什么地方？如果你敢硬来的话，我们是不会怕你的。就凭你？欺人太甚。黄婆，不要动气。马大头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三娘，我三番四次想要，当真不给我面子？你马帮有马帮的规矩，我红船也有红船的规矩。这儿只招待听曲看戏的人，从来都不过船卖艺，你就别痴心妄想了。好，我就依你，把他们全部赶走。今天老子就听你苏三娘唱曲儿。给爷唱个曲儿吧。好滑的脚。放肆！水生，水生，哟！帮主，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好家伙，你没看到啊？还在那问？帮主，要找更多兄弟吗？人再多有什么用？我们去西关。啊？去西关干什么？找青帮。当家的，醒了。水生啊，你醒了就好。刚才你是大病未愈，勉强发功，所以一时间气血攻心。现在好了，你的脉象平和了很多。多谢各位关心。应该是我们谢谢你才对。当家的，
我的命是你们救的，这是应该的。水生，看你的龙虎烙印，原本以为你是南少林的弟子，可今日见你所用的武功精巧绝伦，又不太像是南少林的武功，你究竟是哪一门派的？我记不起来。那你今日所用的拳法叫什么名字？这个算了吧，不要勉强自己了。既然踏上红船，我们便是一家人了。你呀，好好休息啊。水生，你有福了，我可是好多年没见过我们当家的对人笑过了。师姐，前面就是青帮的分坛。谁？小妹，你不要。卑鄙小人，慢着，静观其变。朕，果然是你们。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硬闯。你们这帮卑鄙无耻之徒，竟然用如此卑鄙的手段从我手中骗走袈裟衣钵。南少林的袈裟衣钵和你有什么关系？为什么要多管闲事？我答应过慧忍大师要把袈裟衣钵交给善哥，虽然他已经死了，我也绝不会让袈裟衣钵落入奸人手中，用来陷害南少林的弟子。你明知智善已经死了，还甘心为他卖命？在我心中，善哥永远都不会死的。为什么智善总是令那么多人爱他，甘心为他做任何事？善哥的为人，你们这帮欺师灭祖卑鄙无耻之徒是不会明白的。你
只是还没有死，在一个叫苏三娘的红船上。你一定要记住我的话，快走。公主，师姐，一艘船都没有怎么办呀？师父在这儿。永春，师父快上船。青帮搜捕你们，所有的船家都怕是走了，我苦苦哀求，这船家才肯留下。你这小丫头用剑指着人家，算是苦苦哀求？姑娘已经走了很远了，可以放了我了吧？不成。啊，我让你带我去找苏三娘的红船。苏三娘？师姐，你不会是相信智愚的话了吧？如果那个奸人真心使坏，是不会放我们走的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去苏三娘的红船上看一看。听见没有？还不快点去。哎，好好好。看你打成什么样了，水生哥的拳法根本不是这样的。我看不清楚吗？眼睛不中用，还练什么武功？就因为看不清楚才要学，不会武功会被人欺负的。眼睛不中用，你连人都看不清楚，就算练会了绝世武功也没用。好吧，我不学了。哼，这就对了，要学也是我学，到时候我学会了，哼哼，只要你娶了我，便不会被人欺负。我就像乌龟一样缩在壳里边，也不用你来保护。你真不识抬举。水生哥，二弟兄弟，我想试一试，如果不用眼睛看，能不能用这套拳法？不过，刚才我发觉，如果将感觉放在手指上，对方即使是影子在移动，我也可以追得到。所以说，这就是追影。追影，好厉害啊，水生哥！我要是能学会这套追影，即便看不到对方，也能够打到他。水生哥，我想学。当家的，你之前所学的腿法属于霸道的一路，虽然灵巧，但始终力有不足。我的这套拳法不是以强制强，
而是以快破强。所以出手必须要快、准、直接。我们所用的马步在于灵巧，所以无需蹲得太低。最重要的就是严守腰马，同城一线。力有万骑，尽自寸生。是啊，既然来了，就当是看看吧。两个时辰以后再集合。好。哎，二弟，我们到那边去看看。不是说好各走各的吗？哎呀，你眼睛又看不清楚，我不拽着你，你会走失的。哎，走吧，走吧。这个梁城啊，就是那个梁大夫的老家。哎，管他是谁的老家呢？好不容易上了岸，还是找个酒馆，痛痛快快的喝两杯啊！走，走。水生，你有地方去吗？我不如陪我去求个签吧。哎，走。哎，你看，哎，过来，二弟，你看这个红包好精致啊。老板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是西洋眼镜。我能看清东西了，真的。这支签是杨贵妃、孟慧、唐明皇，在天愿为比翼鸟，在地愿为连理枝，菩萨是不会骗人的。如果是问自身是上签，问家宅那就是补签，至于问姻缘……哦，我不是问姻缘的，谢谢。水生哥，我们走吧。哦。哎，姑娘，我还没说完呢。我想问你，如果要你一生都在红船上度过，你会愿意吗？这个，我，你嫌弃？怎么会？我觉得红船之上所有的人，都像一家人。能遇到你们，实在是我的幸运。我只是觉得自己好像还有未完成的事情。虽然我记不得自己是谁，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掉到江里，但才叔说过，我手臂上的龙虎烙印代表我可能是南少林弟子。听他说，南少林被朝廷围剿后，许多南少林弟子都成为朝廷的通缉要犯。我怕自己可能会连累红船。无论你是南少林弟子还是朝廷的通缉犯，我苏三娘都不会离开你。
当家的，多谢你了。不要再叫我当家的，叫我三娘吧。三娘。不过，在别人面前，你还是叫我当家吧。哦。如果没有人的时候，你说的算，我都听你的。水生哥，三娘，山哥，山哥，你不认识美儿了吗？智善师父，你怎么了？智善姑娘，她是水生，不是什么智善。师姐，你会不会认错人了？他化成灰，我也认识他。智善师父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苦衷啊？所以才不敢相认。你知不知道师姐为了找你，历尽了千辛万苦？我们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，南少林的弟子危在旦夕了。南少林，请你们不要再纠缠他了。水生，我们走。师姐，你怎么不记得拳法？这道拳是你在永春堂所传，所以师姐把它命名为永春拳。智善师父，莫非你都忘了？永春拳。你怎么会永春拳？永春，这是永春拳。不错，这名字挺好听的。你的永春拳怎么这样？这是水生哥教我的，名字叫追影。你要是不知道，说明你的永春拳还不够正宗，那就领教一下我的永春拳吧。二弟住手。山哥，当家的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水生。叫我三娘吧。水生哥，水生，水生，水生，山哥，水生，山哥，水生，水生，山哥，你们快让开，不要围在这边。
大夫，善可怎么样了？梁大夫，石生怎么样了？你们不要担心，病人是脑袋淤血积塞了，又无法冲过去，才会晕倒的。正如我当日在船上为他急救时说过，他五脏六腑都有淤血，虽然通了，但积在脑子里的淤血却令他失去一些记忆。当家的，你经常这样做吗？你们家没有女人吗？我娘过世后没有。你们这样的大户人家连个女仆都没有？这里是我爹的衣炉，其他人是不准来的。我在里面看到了很多图画，是你画的吗？我无所事事随意画的。挺好的。是吗？真的吗？当然是。师姐，原来智善师父是因为失了忆才认不出你来的。既然他已经失了忆，就不是你们口中的智善，而是我红船的水生。你胡说！我师姐是智善师父一生的挚爱，只要给他时间，他一定会想起来的。他每次想起以前的事情都会头痛欲裂，我是不会让你们逼他的。那么我问你，智善师父是你什么人啊？你可以带他说话吗？我是他的当家，他是我们红船的人，我当然要为他说话。哼，我师姐可是智善师父指腹为婚的妻子，那套咏春拳也是智善师父为我师姐而创的。指腹为婚？没错。你们不要再吵了。病人会不会记得以前的事情还是其次，淤血塞在脑子里，失忆是种病症，若不及时疏通，恐怕会有性命之忧。那怎么办？现在情况十分危急，我要用大针替他通脉。凭我的经验，通脉后病人只会记得以前的事，不过也有人只记得失忆后的事。什么？通脉后病人会是苏当家的手下水生，还是这位姑娘的朋友智善？我也拿不准。不要在里面躲着，出来吧，你逃不掉的。苏三娘，快把智善给交出来，不然一把火把你红船给烧了。智善，苏当家的，怎么不进去看看那位兄弟？我只是一个当家，人家却是未过门的妻子，说什么也不应该打扰别人。苏当家的，江湖漂泊不定，有没有想过找个落脚的地方？凉城这里的风土人情也不错呀。梁大夫的心意三娘心领了，但是三娘命中注定四海为家，与红船终老。这个说的也是。让开，让开，快让开！大当家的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发生什么事了，秉叔？
如果是水生，把这支签交给他吧，做个纪念。师姐，青帮的人来了，迟早会找到智善师傅的，要不然我们现在就带他走吧，只有他才能揭发青帮的阴谋。如果山哥记不起以前的事情，就没有办法阻止制定和青帮的阴谋，所以必须去除他脑内的淤血。大夫，麻烦你一件事情，等他醒来后请你替我告诉他，制定骗走了袈裟衣钵，以重建南少林为名加害南少林的弟子，所以他必须去揭穿他们。好的。还有，如果他醒来是水生的话，你就替我祝他和苏三娘白头偕老，千万不要告诉他以前是南少林的和尚。青梅，我们走。师父，你又扔下我。等我们办完事一定会回来接你的，乖乖等着。你就放心留在我家吧，我会保护你的。三娘，你终于回来了。马大头，我是来取你的狗命的。杀！他连至善的武功都使出来了，怎么不见他和武梅呢？明知我们在这里，又怎会傻到自投罗网？哎，小心点。你也是。二弟，你好厉害啊！看清楚东西以后，水生哥教我的咏春拳都能用上了。那你看清楚东西以后会不会觉得我丑？有点。你竟然说我丑。你是老子女人了。你怎么来了？因为我不想山哥醒来见不到他心爱的女人。说不定他醒来就忘了我了呢。那我们更要一起回去向他问清楚，他到底记得谁。好，不管他记得谁都不许忘记另一个。你们两个臭婆娘到底说完了没有？多事。等等等，我们来帮你了。制定，卑鄙小人竟然敢骗走袈裟衣钵。
快点！站住！啊！既然已经走了，为什么还要回来？我的事情不用你管。智善师兄啊，无论你用什么阴谋诡计，也都不会得到的。阴谋诡计，在你眼中，我难道做任何事情都是阴谋诡计吗？你杀害小霞，出卖南少林为虎作伥，像你这样的卑鄙小人，还能有什么好主意吗？是，我是彻头彻尾的卑鄙小人。你走吧，趁我的毒瘾未起，还算是一个人的时候。白子通并制定去灵法寺，准备将前来的南少林弟子暗中杀害，只有智善师兄可以阻止。你去告诉他吧。你是因为这个原因才放我走的？走吧，走。振云，赶快杀了他。白子通，我不想当你的狗了。山哥，你们快走！
你也是。保重。别忘了你说过的话。保重。忘不了。永春，哎，走了，走了，再见。来，记住我们的约定啊。嗯，走了。师姐，你不去找智善师兄了？再去又如何？他现在已经是智善了，不是当年的善哥。再去，只会增加大家的烦恼。一直以来是我放不下，没有站在他的一边想想，所以才会令大家都不好过。其实善哥已经留给我一份最美好的东西。永春拳。是回忆。我一直以为千文所说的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在地愿为连理枝，是代表我和水生有缘有分。后来我才知道是长恨歌里唐明皇与杨贵妃阴阳相隔后的诗句。水生哥醒了，同时也消失了。正如佛经所说，一切如梦幻泡影。如露亦如电。开船！当家的，当家的，刚才有个和尚让我亲自将这个东西交给你。永春拳谱，太好了，当家的。说明水生哥还没有忘记我们。